第四集，我们一路按照胖子的方法倒退着寻找，很快就来到了几根柱子的中间。我们发现闷油瓶的脚印竟然来自于其中一根柱子。我摸着下巴表示疑惑，难道是从柱子里走出来的柱男吗？胖子一下把脸贴了上去，仔细看这些柱子的细节。这根柱子上雕满了貔貅样式的花纹，这在古墓里真的是相当少见。我很确定这花纹是貔貅，但是在这些貔貅身上我发现了一些麒麟的鳞片，我觉得这可能是一种新式的混合神兽，要么就是样式雷弄错了。不过雕刻的这么认真，感觉上错误的可能性不大。胖子摸着那些貔貅的屁股，忽然就放手，转身到了另外一根柱子上去摸，来回摸了好几十遍，就对我说，温度不一样啊，这两根柱子的材料不一样，这一根柱子好像包着什么金属，但是特意做上了和另外一根完全一样的漆工。哦，这么说这里面有机关？那还用说呀，小哥的脚印是从这里出来的，这里肯定有机关啊，这个地方可能才是进出这个鼓楼的正规秘密通道。你且让我好好的按动一些，其中有一个肯定有蹊跷。说着胖子就要脱外衣上去好好研究，我急忙拦阻，这里的粉尘只要一沾到汗，你浑身上下就会瘙痒无比，那滋味比死还难受，并且你一挠一块皮就跟着下来了，而且你乱摸这些貔貅的屁股，保不准会触动什么机关呢。胖子听我这么一说，只能裹着衣服，不过他对于机关倒是不在乎，蹑手蹑脚的上去就说，一路上过来都没有什么特别致命的机关，我觉得不用担心这个，小心点就是。胖爷我怎么说也是经验十分丰富的。说着胖子就把貔貅上的细节一个一个的研究了一遍，仔细的简直有些猥琐了，但是怎么研究都觉得这些貔貅都是死的，无法按动。就在我们纳闷的时候，我背上的闷油瓶忽然动了动，我看到他的手伸了出来，我回头看他，他极度虚弱，还是闭着眼睛，也不知道有没有完全清醒过来。胖子也回头看他，轻声地问道，小哥啊，你想干嘛？背上的闷油瓶轻声地说道，我来。我一下明白了他的意思，就往前走了几步，他齐长的手指贴上了冰冷的柱子，然后用手指在所有的花纹上轻轻地滑动。我背着他安静地绕着柱子走了一圈又一圈，任何声音都不敢发出来。在我们绕到了第20圈的时候，就听闷油瓶说道，第一行，第13个，第2行，第6个，和第3行，第7个，对每个都轻轻地各敲一下，记住顺序。说完他的手立即垂了下去，胖子立即照办。弄完之后忽然就看到这几根柱子开始缓慢地转动，转着转着，在中间一根柱子上就有了一道大概只能让一人侧身通过的缝隙出现了，缝隙里面就是一条通道，一路往下直通地底。在这根柱子的内壁上有攀爬的脚钉，胖子说，家有一哥如有一宝啊。我们两个放下手里的装备，我把小哥先过到胖子身上，侧身小心翼翼地下去，再接住小哥，下到底部用打火机一照，不由得惊讶了，我们竟然看到了一个由石头垒成的房间，而且看四周的情况，
这应该是一个地宫。胖子问，这里也是张家鼓楼的一部分吧？我点了点头。按照之前的惯例，这个鼓楼的地宫之中应该是张家老祖先的墓，恐怕这个地方葬的人都是年代相当相当久远的老前辈了。怎么办呢？小哥就是从这里出来的，显然进出口就在这里。小哥呀，你倒是好人做到底呀，再 GPS 一下啊。闷油瓶在我的背上毫无反应，看来他又昏睡过去了。胖子看了看，只能摇了摇头对我说，没电了。那咱们走吧，我们要小心一点，既然出路在这里，我们总能找得到的。遇山开路，遇水搭桥，我们走一步是一步。我把小哥放下，咱们先四处看看，这里没有粉尘，是可以好好休息的。我看胖子也喘得相当厉害，就让他也把所有东西先放下。我真的是从来没有这样疲倦过。小哥从我肩膀上下来，我立马感到头晕目眩。我揉了揉肩膀，就跟着胖子四处去查看。我们看后发现，前方唯一的出路是一道石门，石门紧闭着，但是能从门底下看到在近段时间被打开过的痕迹。胖子说，这东西他压的是木门吗？他摸了摸之后倒吸了一口凉气，真的是木门呐。看样子这可能是张家鼓楼的原始形态，最老的张家群葬墓，可能不是楼状，而是一个普通的古墓。后来修了上面的木结构的鼓楼后，这里被后代保留了下来，作为鼓楼最底下的地宫。张家的老前辈可全在这里呢。哇靠，那咱们进去岂不是等于倒斗了吗？怎么，你害怕了？不是，我是兴奋呐。你想，咱哥几个多久没进真斗了？如果咱们真是来倒一斗，那是故地重游，虽然不是实际性质的，但是在情景上我们可以好好过过瘾呐。我心说胖子真是什么都有的说呀，便对他说，那行吧，摸金校尉，您先讲，快点找条路咱们先出去，我下次再找几个真斗让您过过瘾。别，我嘴上虽然这么说，但是经过这么一次，我是真的有点怂了，我决定回去就改行卖大白菜去。之前的鼓楼其实不是正规意义上的墓穴，但是进入这里感觉就不同了，这是张家先人的墓穴，怎么说也是比我们厉害很多的老前辈的墓穴，打扰是大不敬的。我们在墓门前磕头叩首，然后我让胖子拿香烟出来，一切还是得按照老规矩来。按以前北派的规矩，进古墓都得点香祭拜，说明自己是个穷光蛋，老娘生重病，老婆被强抢，必须得靠这笔横财才能活下去，以求得到墓主的原谅。胖子说的当然更加振振有词，说什么你们张家的后人不靠谱啊， GPS 没电了，迷路了找不到路啊，等这些有的没的的话。我的手表丢了，没法看现在的时间，只知道我们在里面待的时间已经够久了，再不出去上头的机关可能就真的会启动了，便催他快些完事儿。胖子说，念完咱们就把香抽了，这里小哥来过一遍了，想必老祖宗不会介意的。哎呀，介不介意你等一下就知道了，烟我可以抽，你呀绝对不能再碰了。胖子下来之后咳嗽明显少了，我也稍微放松了下来。胖子说的没错，可能他的血咳光了就没事了。你放心吧，
咱们现在前途未卜，我不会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的。你抽的时候大口点，我沾几口二手的就行了。哎呀，别废话了，让爷瞧瞧你的手段。胖子弄完之后就去推那石门，推了几下便发现石门后面有什么东西顶住了。我从门缝里望去，便看到了一块自来石。这石门你要怎么打开呀？胖子点着头，从包里掏出一个东西来，那是一个奇怪的钩子，不知道他是从哪儿搞来的，估计是霍老太队伍中的人的。他把钩子插进了木门的后面，便去开自来石。自来石是非常出名的东西，在离开古墓的时候可以用来让石门自己关闭。当时很多新来的考古队员在第一次进入古墓时都不了解这东西的原理，都会选择使用暴力强行打开古墓的门。他们打开一次之后就会发现其中的蹊跷，但是往往为时已晚，木门都被破坏得无法修复了。小哥他们下来的时候是反着走没问题，但是石门现在自动关闭了，自来石一卡，要打开就没那么容易了。胖子使用这工具似乎也不是特别熟练，搞了半天也没弄开。我说，哥们儿，业务不是很熟练吗？他娘的，最近几年跟你们混就没进过几个正儿八经的斗，跟着的人还都是高手高手高高手，我都没有演练的机会。你要知道，我跟你们混之前哪儿他妈那么多的黄陵给我碰上啊，有几个土坑刨就不错了。这么说你还得感谢我们让你长见识了。狗屁，光长见识又没钱，我不是旅行家，没事做就在古墓里闲逛，老子也是要背业绩的人。说着就看到门一下松动了，我靠着石门一顶，门终于开了，一条巨大的石道出现在我们面前，里边漆黑一片。我们打起手电竞相往里面张望，我发现我还是不适应把这个叫做墓道，它和我之前见过的墓道很不相同，都没有什么装饰，倒是同我之前在山中见过的石道很相似。胖子现在满脸都是一种幸福和兴奋交织的表情，他显然没有意识到我的想法。他高兴地对我说，墓道啊，妈的，比看到老子自家门前的路还亲切呀。张家看上去有点地儿啊，上头的张家鼓楼如果是样式雷最牛逼的作品的话，那这里可全都是用石头凿出来的，这个工程在难度上显然比张家鼓楼大得多呀。而且有这些石头在鼓楼的底部做地基，鼓楼的抗震性也会高很多呀。墓道里什么都没有，似乎也不会有什么机关。胖子说他也管不了那么多了，小哥既然是从这里来的，有机关也可能早就被他给破坏掉了。而且张家鼓楼的理念特别的奇怪，他似乎没有过多的机关，所有用来防御的机关似乎只有那种毒气，不过那确实是我见过的最简单有效的防盗方法了。想来也没有什么防御措施是比让一个地方充满了毒气更加有效的。我们拧亮了手电，一边看着四周，一边向墓道里走去。空气一直没有任何问题，我们尽量的呼吸着，那种胸中发疼的灼烧感基本上消失了。这里的石头壁上完全没有那种蜜骆驼的影子，我摸了一下发现是火山岩，显然这里本身就是为了防御蜜骆驼而修建的。石道的两边有两条排水沟，和西沙古墓之中的墓道非常的像，连接着鼓楼之下的排水系统
但是这里似乎多年没有水流过了。难道近年来巴乃的降雨量降低了，雨水远不如古时候那么充沛了吗？或是因为某个大工程的原因，往这里流的地下水变少了？不管原因怎样，对于张家古楼的保护，这倒是相当好的事情。我们走了六七十米，墓道开始转弯，两边出现了很多石穴，石穴中放的全都是非常小的棺材，这种布局和我们在楼上看到的差不多，但是这些棺材全都是用石头做成的，看上去不算太豪华。很显然，张家人在早期时也是比较顺应当时的墓葬习俗的，使用石棺椁的居多。这里的石壁上也有很多文字，胖子想看被我拉住了。在没找到小哥之前，任何线索我们都不能放过，但现在已经找到小哥了，此时我脑子里只有一句话，要和张家古楼说拜拜呀。胖子还没放弃，咱顺便看看张家人最初的起源，肯定就在这些文字里，而且这些棺材里的东西年代一定久远，相当值钱，我们随便打开一个拿一个走也不算白来呀。你不是说你已经怂了吗？怎么忽然又琢磨起这一套了呢？触景生情啊。胖子想了想又摇了摇头，算了，有你在开棺材未必是好事，嘿，听你的，继续走。哎呀，别扯淡了，等出去了你要钱，我把三叔的产业送你都行。哎呀，得了吧，那种黑道文化老子消费不起。胖爷我还是喜欢做一单就爽几年的贩子生活。我们又往前走了大概三十米，前方通道的中央忽然出现了一排巨大的棺材，每具棺材都有双开门的冰箱那么大，成一字排列放在石道的边缘。我们上去数了一下，有六十具那么多。胖子说，这些是张家古楼祖先中体型比较不正常的那几位吧，看这体型都他妈赶上日本相扑运动员了，像小哥这么好的身材看来也是后天锻炼出来的。这些都是合葬棺，里面都有两具尸体，如此看来比较恩爱的模范夫妻的合葬棺都在这里了。胖子看了之后大为感慨，如果以后他和云彩也来合葬，这棺材肯定还得再大点才行，得搞个五斗橱那么大的棺材。我对他说，他死了以后啊，云彩的年纪还足够再改嫁五六次的，他们合葬得用一张大通铺。胖子听了直骂我龌龊，我让他别琢磨了，在这些大棺材的后面还有一道石门，左右各有一根大黑柱子，看粗细似乎是上头延伸下来的，可能是上头古楼深入地下的部分。石门半开着，显然有人从这里面出来过。我想过去，胖子就拉住了我，让我看柱子。柱子上面有被人处理过的痕迹，被贴了很多东西，一看竟然都是胶布。这么看着就好像这柱子走路的时候不小心踩了某个黑社会老大之后被狂扁过一样，就差给他画上两只泪汪汪的眼睛了。我爬上柱子检查，发现这些胶布都贴在了柱子表面无数的小眼儿上，这柱子好像被白蚁蛀过一样，全都是小孔。我想撕掉一片看看，被胖子拦住了。他说，小哥他们贴上肯定是有道理的，不要乱动。我重新看了一遍，把所有的贴胶布的地方用我们自己带的军用胶布再次贴上，然后才小心翼翼地推开石门。在推开石门的一瞬间，我就看到了所有的胶布忽然吸了一下，
似乎洞口有什么气压变化。果然有蹊跷，不知道布贴上会发生什么后果，说不定会有无数毒针射出来。我突然想起这个古墓是可以利用气压作为动力驱动机关的，这种机关可以做得相当巧妙啊。石门被推开之后，我们侧身进入，举着手电迅速射向所有的角落，里面是一个石室。石室的大小和规模都非常的普通，没有任何打磨或者浮雕。我明显发现我的手电光第一反应是寻找能够继续前行的通道，而胖子的手电光是在里面找东西。四周都是木头箱子，不仔细看还以为是短棺材呢。在这些箱子的中间还有一具棺材，这具棺材显得特别的奇怪，不是说样子，而是好像不应该放在这里。四周的箱子非常的凌乱，感觉好像有人搬动了这些箱子，然后腾出一个地方把这具棺材放在了这里。问题是这具棺材甚至都没有摆放正，被斜斜的胡乱放着。胖子对箱子特别感兴趣，一直和我说就看一只箱子，但被我坚决的制止了。第五集，石门被推开之后，我们侧身进入，举着手电迅速射向所有的角落，里面是一个石室。石室的大小和规模都非常的普通，没有任何打磨或者浮雕。我明显发现我的手电光第一反应是寻找能够继续前行的通道，而胖子的手电光是在看里面的东西。四周都是木头箱子，不仔细看还以为是短棺材呢。在这些箱子的中间还有一具棺材，这具棺材显得特别奇怪，不是说样子，而是好像不应该放在这里。四周的箱子非常凌乱，感觉好像有人搬动了这些箱子，然后腾出一个地方把这具棺材放在了这里。问题是这具棺材甚至都没有摆放正，被斜斜的乱放着。胖子对箱子特别感兴趣，一直和我说就看一只箱子，但被我坚决的制止了。我们来到棺材的边上，看到那棺材旁边放着很多已经锈得一塌糊涂的奇怪工具，可是一看就知道是现代工具。胖子踢了几脚工具，有人来过这里，但不是小哥他们，好像是很早以前就来过。我看着那些工具，就发现那些是用来做支架、吊起、滑动、上肩的小配件，似乎是运输这具棺材用的。应该是70年代末那只考古队的东西，这具棺材好像是他们从哪儿抬出来的。胖子从地上捡起一个小零件来吹了吹，难道他们想把这具棺材运出去？我把目光投向了棺材，棺材是木头的，四个角上都包着铁皮，起到保护的作用。棺材没有被打开，几乎是原封不动地放在那儿。为什么呢？这棺材不是很起眼，而且他们没有运出去啊。别说，考古队的心事你别猜，猜了就苦逼了。别管了，继续往前走吧，老天要让你知道的你一定会知道。如果我们能知道这具棺材是从哪儿抬出来的，这个线索还能多一点。等等，我忽然看到棺材上面有一个奇怪的现象。你看这棺材的图案
是不是在哪儿看见过？哦，哪儿看过？我们在楼上，在张起灵的墓室里看到的棺材上也是这样图案。这会不会也是一代张起灵呢？如果是在这里，那就是初代张起灵了。胖子说完，他看了看我，啧了一声，就抓住了我的手。等等，天真呐，我有几句话要提醒你。什么呀？这具棺材会不会是考古队想要从古墓里运出来的？而且可能是初代张起灵啊。如果是的话，你觉得在这具棺材里面会不会隐藏着什么关键的秘密呀？那当然了，这一切只是我的推测。不过，想想你以往的纠结，事情到了这一步，咱们出去了，就永远不会再进来了。我站在你的立场上，为你考虑，你要不要开这具棺材看一下啊？是你自己想开吧？胖子很严肃地摇了摇头。不，我现在只想平安地出去。我是想到你以往的那些日子，也许答案就在这棺材里，开一下就知道了。天真，3分钟就开了。既然你想知道，你是应该尝试的。我看着他的表情，意识到他似乎不是在开玩笑。不过他说的一切确实是对的，推测也很合理。我看了看头顶，似乎没有什么动静。你说的对，妈的，干，开了看看。没有工具的时候撬棺是件麻烦事，我们拿出铁刺，发现这木头棺材顶的严密程度已经到了连缝隙都找不到的地步。最后还是胖子眼尖，往底下一看，哎呀，放反了，放反了，棺材被反着放着呀，他们真是不尊重人呐。我低头一看，果然棺材被整个倒了个个，因为是方棺，所以怎么放看上去都不奇怪。我和胖子比划了一下，发现就以我们两个人的体力，根本不可能把棺材翻过来，而以现在这样的角度，也不可能把棺材盖子撬开来。胖子就说，不管了，从屁股后面打洞吧，把棺材底打穿了再说。我们就用铁刺当锤子，一点一点的敲打。胖子发狠，也许是为了遵循他说的3分钟的约定，很快他就把棺材底子凿出了一条缝隙。有了裂缝就好办了，我们把铁刺插进去撬，一会儿功夫，棺材底就被我们撬出一条手臂长、可乐瓶宽的裂缝。胖子把铁刺插到了那裂缝里搅动，我说，把里面所有的东西都拨到一边去，我要看棺材盖背后的族谱。胖子就说，拨一边不行，得全部弄出来。胖子还真是能顺手牵羊，我懒得理他，让他快弄，他竟然就戴上手套，直接把手伸进棺材里。很快他就抓到了一个东西，一下拉出来，只拉到一半，胖子就大叫了一声。他拉出来的东西竟然是一具湿湿的手。我跟他说，你别一惊一乍的，你又不是没见过。不是这个，你看手指。我看到这只手上所有的手指都戴着戒指，戒指泛着一种非常奇怪的光芒，不像是宝石，也不像是金属，而且戒指的造型很奇怪，只看一眼我就知道绝对不可能是中原的样式，很可能是西域传来的，甚至是当时尼泊尔地区的东西。湿湿的手指甲很长，但是看上去似乎并没有什么危险。胖子把戒指一枚一枚的弄下来，
直接揣到自己口袋里。我是被这只手的阔绰吓了一跳，我还以为张家是一个特别简朴低调的族裔，像小哥一样，每天只要吸风引路就行了。我心说要养活小哥可贵着呢，这种大人物就算是打电话去公安局报失踪案的电话费也远远高于几个古董啊。咱们和小哥是朋友关系，我听其他一些人说过，哑巴张加喇嘛的价位高得吓死人，出场费肯定比周杰伦高，虽然他一首歌也不会唱。他弄下最后一枚戒指才递给我看，来天真看看，随便估个价。你不是说你不为财吗？我没说，我说你应该打开看看，但是我没说我不会顺手牵羊，开个棺材三分钟，牵羊不过几秒，不会耽误你的。我看了一眼那玉石戒指，价值无法估计，在垃圾到国宝之间徘徊，回去帮你问，你现在快点继续。哎呀，不用你说。胖子说着直接就拉住那只湿湿的手，把尸体整个一点一点从棺材里就给拉了出来。等那尸体的头从缝隙里被扯出来的时候，我不由得倒吸了一口冷气。这尸体的头发这么长呢？尸体的头发长得把尸体的很多部分都包裹住了。胖子深吸了一口气，故作镇定。古人的头发都很长，所谓的长发飘飘，披头散发。你没看很多古代戏里，犯人都是披头散发，一个个都能上沙宣广告了。我摇了摇头。但是也没有这么长的呀，啊，这头发长的上吊都不用麻烦别人了，跳绳估计都够了。哎呀，很多人死亡之后头发还会长很长时间，这不奇怪。我心说怎么可能呢，以这头发的长度得长了几百年了吧，都他妈长成海带了。不过我不愿多想了，对，别管了，赶快的。胖子先用铁刺碰了碰那尸体，发现完全没有尸变的迹象，就直接搜索全身，发现再无其他东西，就直接甩到了一边。尸体落地之后似乎是被氧化的，直接摔成了几块，本来就萎缩的厉害，这一下子就变得七零八落了。我心说太不敬了，我就立即道歉。胖子完全不理会。哎呀，不会尸变的尸体不是好尸体，对于这种不上进人士不用忌讳。说着他举着手电继续往棺材里面看去。哎呀，我说胖子，这毕竟是张家的祖先呐。哎呀，你少废话了，你找到你要找的东西没有啊？但是这个时候我就发现不对劲，我把胖子揪过来惊悚地问道，靠，这尸体里面的液体怎么是绿色的？难道是密洛陀的尸体吗？碎尸躺在石板上，全身的衣服已经腐烂成一团一团的腐物，看不出来原来穿戴时的样子，有液体从里面流了出来，绿的渗人，头发几乎遮住了所有部位，只能看到脸上张大的嘴巴。碎尸里面的液体相当的多，不停地在石板上蔓延。我是第一次看到这样的状况，满头冷汗。胖子说，没道理呀，尸体是湿尸，所有的体液应该是和棺材里的液体混在一起的，这些绿色的液体是从哪儿来的呢？
哎呀，骨头里有绿色的液体，可能是骨髓里。但是让我奇怪的是，胖子这样魂不吝的恶人竟然也明显的浑身不自在，人直往后缩，刚才那种嚣张的气焰一下就没了。我拍了胖子一下，你要不要给我一个解释，或者给我一个建议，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做？哎呀，别开玩笑，现在不是开玩笑的时候。我想起了一段不堪回首的往事。嗯，什么往事啊？这是你老情人啊？你老情人才这样呢，你全家老情人都这样。我有一个特别好的朋友，死的时候和这具尸体一模一样。胖子用铁刺压了压尸体的胸口，试着挑开了尸体身上的头发，一个脖环出现在了我们面前。果然，哎呀，你有屁快放，我们还有正事儿呢。这个人是中了非常严重的尸毒而死了，这张家的老祖宗肯定死得特别惨，应该是喝了中药活着入殓的，而且死后有尸变的迹象，这绿色的体液应该是由于尸毒入骨所产生的。因为是活着入殓，当时还有软骨，所以这些体液就封在了骨髓里。这脖环我只见过一次，是用来防止尸变的。你看上面有很多骨玉。那现在还会有危险吗？胖子摇了摇头，不会了，应该不会，都这样了，就算成粽子也是残疾人粽子，我们不需要怕。只是我怕这些东西有毒啊，要是吸入鼻腔多了会出麻烦，我们的呼吸道本来就受损了，很容易出事。不过如此看来，这肯定不是初代张起灵了。嗯，为什么这么说呀？你，他没有保血呀，张起灵不会中尸毒的。那为什么他棺材上面的图案和张起灵棺材上的是一样的呢？也许那图案不是标记身份的，而是标记他是死于意外。这个已经无法判断了，谁也不知道当时的情况是怎么样的。我看向四周，我们进来的路上没有发现搬运的痕迹，这棺材一定是从里面运出来的。他们把棺材从里面运了出来，胡乱放在这里，这工程相当浩大，特别消耗体力。如果这东西确实不重要，为什么他们要花那么大的力气把一件好像不是特别重要的东西抬出来呢？胖子在我身后叫我，天真。我转头问道，干嘛？我错了，这玩意儿还是有危险的。我转头一下就看到地上的尸体竟然长出了寸把长的黑毛，乍一看活像一只大刺猬。我大叫了一声，举起枪就开，被胖子一下压住了枪头，子弹全部打在了地上，惊天动地的响啊。地下的尸体的毛长得飞快，我去看那尸体的脸，尸体的眼窝一下子塌陷了下去，他的嘴巴长得更大，绿色的液体顺着那些黑毛直往外渗。我靠，变成粽子了。我们两个人连滚带爬的退开了好几步。我大骂胖子，你他妈的说话像放屁一样啊，什么时候能准点啊？我已经承认错了，老子还真没看过这样的也能尸变的，这他妈简直是粽子界身残志坚的典范呐。你看看那百宝袋里有没有黑驴蹄子或者其他能用的东西。我靠，那袋子就那么大，你说可能有这种东西吗？
你以为世界上有吉娃娃驴吗？我用手电照着尸体，那尸体竟然已经翻了过来。我忙把手电转到其他地方去。你快去把小哥弄过来，或者弄点他的血过来也行啊。胖子忽然想起了什么。我有，不用现成的，我有血。你的血有个鸟用啊？不是我的血，是小哥的血，我之前问小哥要的。胖子从兜里掏出一个东西，我发现是一片卫生巾，上面有一些血迹。我真想用头撞墙啊。我这，你是哪儿弄来的？有一次小哥受伤的时候，我偷偷攒的，攒这么多很不容易啊。我告诉你，夏天放家里蚊香都不用点呐。我靠，我无法理解呀。胖子又说，哎呀，别讲究了，来吧，咱们今天耍耍威风。说着他就把那片卫生巾对着尸体说，趴下，把手伸出来。一看之下，地面上只有一滩子绿水，尸体根本不知道哪儿去了。再往地上一招，我一下子就懵了，只见那尸体趴在一旁的棺材上。他理解的不对吧？你确定这是小哥的血吗？我绝对确定，这种保命的东西我可是从来不打马虎眼的。你等等，你知道古人的发音和现代人不一样，你试试古语发音。哎呀，我老子不会呀。小哥当时震慑女尸的时候也没有说什么呀。胖子扯着卫生巾又叫了几声，见尸体还是没反应，就说，难道小哥的血只能搞定女尸啊？这尸体是爷们儿？我摇了摇头，看着那长满黑毛的尸体，只有一只手，但竟然十分灵活的，就从棺材上跳到了地上，朝我们爬了过来。我们立即后退了十几步，生怕被他抓着。胖子还是举着卫生巾，尸体还是完全不怕的样子。胖子脑门上青筋暴露，忽然把卫生巾直接就拍在了尸体的脸上，从背上把冲锋枪翻了出来。狗日的，不靠谱啊，还是咱们爷俩玩狠的吧，直接把他给秒了。我立即跟着他，就在尸体迅速朝我们逼近了几步的时候，我们俩举起了冲锋枪，直接对着尸体就开火了。雨水一样的子弹全部打在了尸体的身上，只把尸体打得连翻了十几个跟头，一下折到了棺材后面。我们立即绕过去，就看到尸体身上全是冒烟的孔，但是尸体一个翻身还是转了过来，继续朝我们爬了过来。第六集，那长满黑毛的尸体只有一只手，但竟然十分灵活的从棺材上跳到了地上，朝我们爬了过来。我们立即后退了十几步，生怕被他给抓住。胖子还是举着卫生巾，尸体还是完全不怕的样子。胖子脑门上青筋暴露，忽然把卫生巾直接就拍在了尸体的脸上，从背上就把冲锋枪翻了出来。狗日的，不靠谱啊，还是咱们爷俩玩狠的吧，直接把他给秒了。我立即跟着他，就在尸体迅速朝我们逼近了几步的时候，我们俩举着冲锋枪直接对着尸体就开火了。雨水一样的子弹全部打在了尸体的身上，只把尸体打得连翻了十几个跟头，一下就折透了棺材的后面。我们立马就绕了过去，就看到尸体身上全是冒烟的孔，但是尸体一个翻身还是转了过来，继续朝我们爬了过来。胖子直接几个点射阻碍了尸体的前进。我就说机关枪打僵尸没用啊，这枪的口径太小了。
我也看到尸体的手被我们打断了。未必吧，集中火力，我们把他的头打烂。我说着就和胖子扣动扳机，追着尸体一阵猛打，无数子弹打过去，打完了一个弹夹我就换一个，一直打到尸体的脑袋完全破碎，尸体不动了，我们才停下来。绿水横流，满地都是啊！我和胖子在尸体边上等了半天，发现他真的不动了，才击掌庆贺。胖子说，要我就发现每人一把火器比小哥要灵光的多呀。哎呀，别这么说了，毕竟小哥的弹药比我们充足。胖子指了指棺材，问我还要不要看了。我摇了摇头，从现在开始任何东西都不打开了。不是我不想看呢，其实我还是很想知道在棺材盖的内壁上雕刻的是什么内容，但是我实在没有精力去处理更多的突发状况。刚才我是一念之差才答应了胖子，其实自己心中还是相当忐忑的。很显然我们两个的体质绝对不适合干这一行，一个是必然会撺掇我开棺材的体质，一个是开棺材必然遇到粽子的体质。我觉得以后一定要有自知之明，爷爷不让我干这一行显然是相当睿智的。胖子想了想，点了点头，同意。继续往前走的路，就在那些箱子后面。那些箱子被我和胖子打得七零八落，我们走过去就看到了第三道石门。不过这道石门是从上面掉下来的，石门上雕刻了一个兽头，石门半开，下面用一台千斤顶顶着，千斤顶也是锈得十分厉害，让人感觉一碰就可能会断裂。兽头的上方有一块石头，大概有三四百斤重，那是石门的负重石，用来压迫石门下降。我探进去半个头，用手电照了照，然后两个人爬了进去，看到了一个更大的石室。这是一个巨大的圆形的石室，足有半个足球场那么大，有七根巨大的柱子立在石室的周围，上面是一个七星顶。这里真是稍微有点像一个墓室了，但是比起其他的大型古墓还是显得缺乏细节。石室中有一座和张家鼓楼外形很像的高台，高台前有两条小河从墓室的前方流过。我目测了小河的宽度，有一条小河大概有六人宽，上面什么都没有。而第二条小河，也就是比较靠近我们的那条，上面有六座石头桥，每座桥的样子都不一样，每座桥的桥头都安放着一只可怖的动物石像，说不清楚是什么，但是看上去都阴恻恻的，不怀好意的样子。胖子抬脚就想上去，我把他拦住了，指了指上。我刚刚看到墓顶之上有一条绳索，是后人架上去的，而且很新，是现代的登山绳，显然是闷油瓶他们进来的时候弄上去的。我往上一看，上面的七根石梁成伞状，好像一把大伞撑在了石室的上方，上面刻满了奇怪的浮雕，有些浮雕上有钩子一样的造型，比如说鹰嘴、鲤鱼的尾巴，反正都好像一只只钩子一样，这是不正常的。我一眼就能看出来，这些浮雕是经过伪装的，安装这些钩子的目的
一定是为了让绳索能够在上面这些浮雕中巧妙地穿过，肯定是古代的工匠为了吊装什么东西而设计的。完事之后，这些钩子就被雕刻成了各种各样的图案。另一面是一把铁钩，应该是从对面甩过来，勾到天花板上的某一处，这种准头肯定是小哥的手笔。绳子在那些钩子中巧妙的穿梭，在上面形成了一道绳桥。这七座桥应该都有蹊跷，如果你上错了，很可能会遭遇横祸。闷油瓶为了避免多生事端，选择了从其他的途径通过，这也是他的风格，绝对不走别人给他安排好的道路。六人宽的小河，也就是说有十米往上，以我和胖子的体力直接过河是绝对没戏了，于是只得走小哥给我们留下的道路。我们找到绳索的那头爬了上去，一路倒吊在天花板上，过了外面那条小河，来到了里面的小河前。胖子在上头往下看的时候说，河里好像有什么东西。什么东西啊？难道是鳄鱼吗？我心说就算是鳄鱼也应该是死鳄鱼了。不是，是个死人。我们从另一头下来，胖子撂下身上背的东西，立即就用铁刺做了一个钩子，来到了他看到死人的地方，汤水下去拨弄，一个黑色的东西竟被他从河里拉了上来。把这黑色东西拉到岸上后，我们立马闻到了一股非常难闻的腐臭味道，果然是一具尸体，而且还不是古尸。难道是小哥队伍中的人吗？我说，会不会是走了桥中招死掉的人的尸体呀？我摇了摇头，小哥很少会让自己队伍里的人犯这种错误死掉，除非是你这种完全没组织没纪律的人。我们把尸体翻过来，只见他的身上全是淤泥，带着一股熟悉的中药味。我捧出小河里的水往尸体身上一冲，一下就看到了麒麟纹身露了出来，在鼓胀的尸体上纹身无比的清晰。胖子惊叫了起来，是小哥，小哥什么时候又死了？虽然尸体已经完全泡烂了，我们还是认出了那纹身是麒麟的纹身，但是稍微一辨认就能知道这不可能是小哥，因为纹身虽然非常相似，但是粗糙了很多，皮肤也更加黝黑，最主要的，这人的头发中有很多白发。我们把尸体重新放进水里，因为味道实在是太难闻了。在他入水的那一刹那，我才意识到这具尸体竟然是盘马老爹，他应该是跟着闷油瓶的队伍进入这里的。我心说不知道为什么死在这儿了。我最后一次见到盘马老爹的时候，他的状况似乎是被刺激了，疯了一样。我也不知道他是真的疯了还是装疯，之后他一直就没有出现过，我对他的事情也没有了兴趣。他这样的人之前为了几袋粮食可以杀死那么多人，又和那鬼影保持着千丝万缕的联系，肯定是一个小利益导向的人。不管他是以什么目的跟踪闷油瓶的队伍，我都没有兴趣猜测了。尸体慢慢的又沉了下去，整个尸体已经泡肿了，显得无比可怕。盘马老爹是一个很苍老的人，如今水把他的尸体泡得一点皱纹都看不到了，如果不是闷油瓶就在外面，
我真的会以为这就是闷油瓶的尸体。盘马这一辈子就是一个悲剧，不过他也算是罪有应得。每一个人都必须为自己所做的事情付出代价，盘马现在才有这样的结果，其实已经挺合算了。我们翻了过去，走上台阶，走进了帷幔之中。翻开帷幔之前经历了那么多，我已经魂不吝了，不再有任何的迟疑和好奇。那帷幔之中是一个玉石做的大床，大床上什么都没有，空空如也。哎呀，怎么没东西啊？这么大阵仗，最大的墓室里竟然什么都没有。你进过的古墓多，你觉得这是一张棺床吗？从高度来看很有可能是啊。你看这棺床上有很深的被长时间压过的痕迹，显然应该是有一具非常沉重的棺材曾经压在这张玉床上，但是这具棺材现在不见了。我摸着棺床上的痕迹，这一定不是木头棺材划出的痕迹，不管是多么沉重的木头也不可能划出这样的效果，因为这种玉石特别坚硬，能造成这样的效果，要么是一具金属棺材，要么就是在木头棺材的外沿有着大量的金属配件。我觉得后者的可能性更大一点，因为我们在上头看到的棺材几乎都是全木的，而且里面的尸体基本上都已经成骨了。完全的金属棺，如果有矿石的话，在这里也可以浇筑，但是这个房间里我没有看到常年使用冶炼炉具的痕迹。在古代，要是真想冶炼出金属器具，那需要的不是一般的大排场，同时冶炼还需要大量的煤炭。张家人既然为这里设计了种树那么有远见的计划，说明木材一定是他们首选的东西。这从之前我们在上面看到的木质棺材和鼓楼所用的木材完全一样，就能够推断出来。能在深山之中修建这样的鼓楼，过程已经很牛逼了，细节上差一些就差一些吧。胖子说，不见了，棺材难道长脚了自己会走吗？这年头张家鼓楼里的棺材也能成精了，这不是成了变形金棺了吗？我靠，以后倒斗可他妈费劲了。我觉得这棺材是被搬走的，他们把这个地方腾了出来，应该是准备存放另外一具尸体的。我看着玉床上的痕迹，这些痕迹不是安放棺材的时候留下的，而是棺材被抬走的时候留下的，但这些痕迹产生的年份无法判断。我在棺床的四周看了看，果然发现我上来的台阶上两边各有几个地方被打了孔。在古代，给石头打孔是十分巧妙的技术，很多孔洞的打磨都相当的精细，但是这几个孔洞都不是垂直打进去的，能在里面摸到清晰的螺旋的痕迹，打洞打得非常深，这是古代技术不可能做到的。想想应该是现代钻孔机械打出来的，不知道是手动的还是使用汽油的，显然这里装置过简易的吊装设备，我推测的果然没错。胖子点了点头，我懂了，你是说他们原来想运进来的那具尸体是打算放在这里，所以他们先把放置在这里的那具棺材挪走了，所谓的鸠占鹊巢就是如此。不过为什么现在上面什么都没有呢？他们运进来的尸体呢？
那具尸体有没有被成功的运进来，其实谁也不知道。我有点后悔，当时没有找鬼影问得仔细一点，他们到底有没有成功的把尸体运进来呀？不过我觉得应该是成功了，不然以组织的习惯，一次不行必然会有第二次。八乃考古只有一次，而且从阿贵的叙述来看，离开的队伍似乎是非常正常，属于凯旋的范畴了。我看了看四周，发现这里竟然没有地方能走了。我说现在怎么办呢？我也知道我们的四周基本上全是流沙，现在我们的位置就是在刚才走过的流沙层的中间。如果我计算的没错的话，当时我们走过的流沙层的位置应该是在我们的头顶上。当时我就觉得奇怪，一个流沙层为什么会那么浅，双脚都能碰到底。现在想来，那完全是因为流沙之中包裹着一个墓室，脚碰到的就是墓室的顶部。如果不知道那条密道能通下来，想从其他地方挖掘下来，那是完全不可能实现的事情。那么细腻的沙子肯定是经过特殊处理的，我们不可能在上面进行任何工程。我问胖子如何是好，这里竟然是一条死路。以现在掌握到的所有线索去推测，最有可能的情况竟然是闷油瓶当时是从棺床里上来的，他是从这里走了出去，通过密道到了鼓楼的第一层，但棺床四周没有出口。于是我和胖子开始分头在墓室里搜索，想尽快寻找到有利用价值的蛛丝马迹。要知道这么多人从这里出来，不可能什么都没留下，相信一定会有什么线索能够帮助到我们。果然胖子在一处墙根边发现了一个烟头。没错，天真呐，他们就是从这里出来的，这是玉溪。我刚才在一个挂了的哥们身上看到过这种烟，这哥们带着一条这烟呢，肯定是个大烟枪，这烟一定是他抽的。我到了胖子的边上，看了看这烟头四周，发现这木墙边上的缝隙里还塞了几个烟头，烟头的摆放位置很分散。这种情况要么是一个穷极无聊的人一边抽烟一边往缝隙里塞，要么就是有好多人在这抽烟形成的这个场景。我猜测这场景形成的原因基本上属于后者，但是很奇怪，为什么他们会全部聚集在这面墙下抽烟呢？这又不是老墙根的底下，大家一起抽烟唠嗑，看日升日落，穷极无聊的混日子。这里可以抽烟的地方太多了，他们这么多人聚集在这里抽烟，难道洞口就在这面墙的后面吗？可是这也说不通啊。我心说谁他妈规定从哪里进来就必须在哪里抽烟的，而且按照胖子的说法，他们进来的过程特别紧张，很多人都已经中毒了，哪有进来之后抽烟的道理呀？我和胖子说，我们来搞一下情景再现，如果你是一个已经中了毒的人，你千辛万苦的进了这里，你会做什么呀？我肯定胡喘呗，躺在能躺的地方。如果不是老大踹我的屁股，或者后面还有什么危险，老子一定躺到自己能缓过来为止。你缓的时候会抽烟吗？我靠，那你要看是什么时候了。要是老子一夜七次之后，那缓的时候不仅得抽烟，还得来几碗牛鞭汤补补呢。
但是在这儿要是中了毒，气都喘不利索，还抽烟，那不是找死吗？我点了点头，这和我想的一样。胖子接着说，你问这个做什么呀？我给胖子说了一下我的想法，胖子就说，看，最佳的抽烟地点应该是那边的台阶儿。